人才的生活，欢迎大家的露营用品开箱。今天要跟大家开箱什么呢？有两件非常是同一个系列的产品哦。看这个箱子，其实就是挪克的铝制的可折叠的这么一个小桌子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一个小号的，包装。呢？ 这一个 folding mini，没错，outdoor mini folding table。它、那、的、个、大小呢是四十一乘三十五乘二十九，货号呢是 NH 十九 Z 零零八 Z。Z, 好，就是这样子一个小小的。 其实这一个收纳袋就分成了两个两个间隔哦，就是以就分开了这一个脚架跟这个桌板。好，所以我们打开看到了这一个脚架就是这样，感觉组装应该非常的简单吧。那么这一个脚架下面这个就是脚的部分，有这一个格子状的一个纹路。 好，打开来呢，这一个架子就是这样，就有两个横杆。嗯、看一下上面的这一个铝制的这一个桌面吧，这里呢就有这个挪壳的这一个标志。 就是一个板面了，这就是简单的把它固定住，就好了，把它塞进这里有一个夹缝，就是这里，把它塞进这个脚架就可以了，一卡着就行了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个小桌子咯，给大家看一看。 好这个就是马克的这个小号的铝制的折叠桌，非常的小巧、哦，的手就可以轻易把它提起。它的脚架呢是铝制的，这个板面呢也是铝制的、哦，感觉还蛮结实的。 就是下面呢，就有四个这样子的一个交叉、嗯、这里的连接处感觉也做的非常好，并没有毛刺啊，什么粗糙的表面都是很顺滑的。嗯，好，这个就是小号的这一个农客的折叠桌。好，我们再改看一下这一个大号吧。 大号呢也是相似的这一种，这个箱子相对来说长很多。它的代号呢是 NH 十九 Z 零零八 Z，跟它有什么差别呢？十九 Z 零零八 Z，哦，其实是一样的，它的代号是一样的。那么它的大小呢是六八。 乘四六乘四十一，四十一应该是高度吧？这个就是大的嘛，版本 FT 零八。小的呢？小的也是 Small FT 零八，哦，iPhone 一样嘛。来打开来看一看吧。看到了吗？这个袋子也是一样的哦，里面就有两个这一种隔层。把这一个充电线的夹点给是开来的，不错。 防止刮花，的那也非常简单，也是只有这一个脚架。脚架呢，只需要这样子打开就行了，再把这一个横杆放进这一个细缝里面，非常的容易。嗯，好，这个架子就已经组装好了，非常的简单。 可以看到这个桌子是大的好多，基本上也是组装完的，非常的简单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一张桌子长什么样吧。好，两张桌子摆在一起，大家可不可以看得到？其实这个大小的差别还蛮巨大的哦。 这个小的几乎只是这个大的一半呢，这个大小哦，而且它也会比较矮。小的高度应该只有二十九个 cm，大的高度呢是四十一个 cm，高度的差别很大哦。嗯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 一二三四五，所以这个大的呢就有八个版面，小的就有六个。嗯，所以做工呢是非常不错的，非常的平整。磨砂的这个铝感觉也蛮厚实的，旁边的衔接处做工也很好，并没有毛刺哦。嗯，感觉承重能力应该也是非常不错吧。 这一个脚架呢，铝制的脚架也是非常的顺滑的，嗯，下面呢这一个脚，这里就是一个塑料的脚，所以整张桌子是非常的简易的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构造，组装啊、收纳、啊、都非常的容易跟小巧。好，这个就是模特的这一个小号跟这一个大号的这个铝制的折叠小桌。 的介绍就做到这里用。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！这里是阿润才子生活频道为您带来的录音用品开箱，拜拜。